们说一个女孩应该标准，而什么是标准的定义，对我而言，在我自己的手心里，女孩可以选择不顺从、不简单、不精致、不符合大众的标准，不只是漂亮，不只是温柔，划掉所有应该，忘记所有规则，我自己选择，我应该成为什么样的人。